1.03。有得吗？有吧。有吗？有吧。有啊。嗯，好，看到反光。我的也有。我姐他们好像算啊，安全帽好像两三天的租金就等于他淘宝买一顶，是吗？嗯，所以后来他们就戴了，嗯，然后就想说，反正戴不回来就那个啊，丢掉也比在那边，对啊，划算啊，哦，雪变很大。为什么我要滑到正中间了、啊？什么东西？我是说跌下来，我能落地上滑去哪？回家、啊。现在就回去啊？不是啦，那你在问什么？我是说跌下来，有要再去滑哪里吗？好，那就一路滑到回去。是要滑这边滑两趟，然后再回去吗？不是滑到关门吗？哦，滑到这边。其实超过两趟就关门了。哦、怎么了？断！什么东西？断了！什么东西断了？这个。哦。嗯。不是就滑这个吗？对，我忘记了。你在想什么？还问我？想说要滑下去。滑到中间的目的是我不要再像只能走路回去，太累了。当然，哎，这次就走那个林间道，我知道切回去的方法。我不想再走一次了。我也是。好累。太累。你真走回去会累吗？你会累吗？还好哎，不大想走啊，很不愿意。因为我们的板也很重，我觉得你们的板也没有我们的板重。我们的板比较重吗？因为我们很重，他们人没那么重，然后很难拿。他们都可以单手拿、欸，我没办法。前进不了了，气死
好像有一点湿哎，湿。裤子有点湿掉了，嗯，好像化的比较快，还是刚刚进去的关系？不知道。干嘛摆 pose 啊？是不是？但是我就说它都融在我的裤子上，我裤子都湿了。还是说我们该往下了？因为我觉得好像就是会有点湿啊。靠，我安全帽没有扣哎、欸。干嘛？我看镜头，因为我发现我的雪镜好像被水弄得一点一点的了。对啊，雪镜已经有水花了。对啊，我跟你说变湿了。那是因为我们热热的出来，然后我们滑过一趟之后，我们就不会变湿了。先滑一趟。嗯、那个在玩那个哎、欸。哎，好可怕啊、哦！他们现在站比较高，他们刚站比较低。那我们要等他吗？我们还没来。是吗？那我先去啊。哦，哼、嗯。好冷哦，我又开始冷了。往下，啊，纸板往下，多一点。
怎么把人家门撞烂一样。我可能这最后一趟因为二十分了。为什么？然后到上面那边的时候，只剩前面那个扣。为什么会这样？它没卡好。哦。可是现在我觉得它没有卡好。不会震到吊吧？吊板子就很麻烦。吊板子不知道怎么剪呢？再走回来，叫他去剪。他哪会帮你剪？他都服务我。会。因为是危险的地方。对。他很怕板子。板子从这上面溜下来变杀人武器，你知道吧？很恐怖的啊，那等于是铁片在那边飘。为什么不走这？你不知道这里是哪里？就敲敲下去就黑线了、啊，红线了、啊哦。不知道、啊、是哪里？算了，那小 Z 啊。嗯。不知道、啊，就下去了吧。那车也看起来很可怕，那脚都分开的啊，哪有分开？脚没有粘在车上啊，当然没有粘啊，对啊，摔车的时候才分开啊。那个两个人坐比较暖，有吗？有啊，我也没靠着你，不用靠啊，就是有人之类的。这老师一直让他学生每一个当障碍物就对了，叫他们在某处站车。Line 吗？啊 ？Line 讯息。我是说我裤子已经有点湿了，已经有点会化了。是哦。你不会吗？化了是什么意思？就很看化了，裤子有点湿了。可是蜘蛛鸟哎，开玩笑。怎样？了不起？很厉害啊！有鸟很厉害，你知道吗？今天也昏滑很久了吧？蛮久的嘞。算吗？算吗？早上那个是高强度训练，那个好累。就八点就出门了。不是那个很累，早上那个真的很累，滑滑真的是拼命摔倒。一直在讲，没有，因为就想说哦，刹车停一下也好，就是倒了，然后就跌倒，就坐起来休息一下。可是早上那个松雪这样滑就不会那么恐怖啊，你的斜度啊，对啊。因为那边如果你真的就是雪比较冰面，我觉得就哇，那个声音就快要吓死了。对，你冰面你会怕吗？会啊，我也不怕，光听到那唰唰唰，我觉得那个声音就很可怕，就是音效让人很害怕。所以我在听音乐啊。哦，是这样吧？但是你只听一边耳朵哎、欸，另外一边耳朵，预防后面有串，你没听到，那就赶快闪啊！不知道他们下班的时候是缆车自己给他坐下来，还是？是自己滑下来，是滑下来啊，当然是滑下来啊。是吗？早上我就不确定是不是缆车上去了，应该是吧，反正缆车一开就可以上去了。对啊。可是他们有那种雪上摩托车，他们要载货干嘛的、啊？所以我觉得不太可能坐缆车、欸。是吗？嗯。载什么货啊？这只是一个小缆车站，载什么货？不是啊，我说他们工作人员啊，就有些是这个嘛，啊，有些是那个餐饮的、啊。哦，餐饮的。对啊。对啊，他的交通车是什么？他有雪地的那个车子啊。是什么？带上去上班。对。那雪场一定很配合的吧？哇，雪越下越大。那等一下这一趟回去就回去了。我不知道看时间啦。在几分？刚刚就看那边的时钟是20啊，我不知道我们滑下去。差不多了吧？对，而且他们也渐渐把椅子翻起来了。对啊，没有，他是弄积雪。没有翻掉啦，他不是翻起来了。前面的就翻起来了，哪一个？前面的座位是翻起来的。哦，
像这样吗？这都没翻啊。哎，对，他其实只是把它弄起来，然后他又倒下去啊，他只是翻积雪而已。他积雪是平常是用扫把扫的啊。对啊，可是他也可以翻啊，这种也是可以翻啊。我在想是快下班了，所以他就把它翻起来。对啊，要坐在翻下来就好了。只是我不知道现在几点了。我觉得每次都这样、啊。我觉得我应该坐你的左边，这样我可以滑走。但是我还要被卡住，然后不要乱跑。来不及了。你赶快把鞋子穿好。哎，还被打到屁股。因为缆车转走的时候打到我的屁股。ご案内いたします。菅原にてやる人も間もなくの営業運転終了となります。菅原にてやる人は間もなくの営業運転終了となります。ご利用のお客様助手席までお越しください。本日は菅原にてやる人をご利用いただきまして誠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またのご来場お待ちしております。 Thank you for using 菅原バスリフトで Ladies and gentlemen、Sugana number 3 will be closed soon. Sugana number 3 is closed. We hope customers have next chance to come here. Thank you so much, Jay. Thank you so much, Jay. Which one? Lincoln, Olive, or from this side, Olive? Yeah. Which one is better?好了吗？你要等我吗？对啊，而且好像关了，缆车要关。Let's go, let's go. 好，走。好，冲过去喽！冲过去。
誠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ゴンドラ事故、ただいまの時間をおきまして、上り線の営業を終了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す。なお、下り線は16時、午後4時で終了となります。お時間、お間違いのないよう、各乗車口までお越しください。你好了，你怎么那么快？
的下到再下去是好酸哦！南华吗？每天回家这个路线都会把我吓死啊！你没有觉得跳得很厉害吗？啊？
好酸哦，这很累。休息一下。我没有办法哎，我真的不是很会。我在练那个平平的滑过去，然后我不会。还要练到摔倒。我们的视力不平均，不然老师推的都是平的，我们推的都歪的。好啊。你们俩该不能走我后面啊？我很慢。膝盖啊！啊！叫屁呀！还是你呀、啊？你就不要动嘛！每次我滑过去，我还没好啊！哎呀！怎样啦？哪边？这边？没有啊，这要上不去，下去先下去。这样子试试看吧。
你先不要吵我啦，我现在累了，我什么都做不到，你不要吵我。好，我先走了，等我走了。左边吗？对，有林间道要切进去，然后去中央缆车，然后和。你要慢一点啊，要等他一下、啊。对。那我们今天收工还是又要滑？我要休息啦，我不要滑了。好。那基友你还要滑吗？不要。不要。那我们就沿着汉堡王切下去回旅馆。中央缆车汉堡王切下去，好啊，就回旅馆了。带路。好。他们两边膝盖一起撞，好痛哦。啊，走了。
觉得这个是你早上可以领票的地方吗？去看一下。你要去看？去看。好。小心走。
半透明，看在上面有沙滩。今天下雨了，应该对，所以就去上面好了。膝盖好痛哦。对。好，谢谢谢谢。眼镜都雾了。你的大宝贝是哪里来的？跳啊！我觉得是，我觉得已经比昨天不跳。啊？已经比昨天不跳。对啊，我是昨天的还比较方便。要穿起来。啊！我看来最近裤子有带。我裤子也都是水。下是不是？你知道会不会？